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开车大神》。蒹葭苍苍，迎白露，西风萧萧，向秋暮。过路口时千万记得要减速。哎，看到了吧？路口不减速，后果自负。前个路口是虎口脱险，这个路口便是当场打脸。哎，大哥，不服，卖力啊！哎呀！白云苍狗过路口，开车一定要留一手。前方大货车我先来。哎呀，你没想到你比我还快。过个路口不当心，半路杀出程咬金。哎呀！路口只顾踩油门，刹车不及，慌了神。忽见飞燕隔秋雁，路口一步可登天。哎呀，走好了，快点，我的摩托！幸好我给你技术高，差点没有闪到腰。路口车速猛如虎，咔嚓惊掉下巴骨。哎呀，咔嚓！独眼蜀道难，穿无迟也寒。脚踏刹车板，扶好方向盘。路口不减速，转眼到跟前。你把我坏了，别动我，黑眼角！你俩玩，别带上我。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哎呀，怎么一个大爷？回家地走啊！华佗妙手能回春，也怕违章要扣分。扣分还怕再罚钱，扑嗒一声又一拳。扑嗒一声，路口出没太突兀，你就不知减减速，减速心中要有数，慢慢悠悠来拦路。别！不是冤家不聚头，江湖富贵险中求。哎，说话点！哎呦，你看你们也不知道慢点开车过路口哈。过个路口不认真，开着面包回农村，嘁哩咔嚓一声响，大爷又哈又哈又哈地上蹲。哎呦，我的钉锤子真疼啊！是啊，二楼啊，你为啥坐在地上开拖拉机啊？老王已经被撞懵，这里治疗白癜风，好马不吃回头草，咔嚓一声全碎了。希望朋友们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，提醒朋友们路口车速不能快，左右观察防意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关注开车大神，在这里你能看到各种开车神人，让你笑，让你哭，让你一路平安。叫上朋友，快上车，保持关注开车大神，我们发车了。哎，点个赞呗，别忘了分享出去，爱你们，么么哒。